新义，准备要停车了，老板说时间到了。哦，你要撞到了，你们两个很爱撞哎。好，转弯，哇，又撞到了。来，吴新义，转弯。对。好，好，前进。好了，要开回去了。对，对，开回去给哥哥。哦，好了，可以下来了。好，谢谢。哇，换开红色的，卓峰在前面，完全看不到路。再来，再玩一次。啊，一人一次而已。我带你去看一个车子。